系啦，君睿同大家睇天气，呢节先跟进下澳洲嘅天气。上个月澳洲嘅天气显著比较暖，平均气温比正常高咗 2.51 度噶。个别地区方面，南澳嘅平均最高气温比起正常高咗大约 3.6 度，但咁并唔系历嚟嘅最高纪录。当地曾经喺2015年嘅十月录到平均最高气温比正常高咗接近6度啊。而近期方面，墨爾本今日天氣酷熱，日頭嘅氣温升到35度，預測聽日仍然會係酷熱，但受到比較涼嘅偏南氣流影響，下個星期將會有雨，最高氣温降到20度左右。跟住睇其他城市天氣，廣州多雲，澳門明朗，廈門多雲，台北落雨，上海天晴。北京多云，沈阳天晴，首尔天晴，大阪多云，东京明朗，曼谷落雨，吉隆坡雷暴，新加坡雷暴，雅加达落雨，胡志明市骤雨，曼尼拉明朗，墨尔本明朗，悉尼天晴，布里斯班骤雨，惠灵顿骤雨，奥克兰骤雨，孟买天晴，新德里大雾，卡拉奇天晴，温哥华骤雨，三藩市落雨，洛杉矶明朗，纽约落雨，多伦多骤雨，芝加哥多云，罗马多云，苏黎世明朗，巴黎多云，法兰克福多云，伦敦落雨，阿姆斯特丹落雨。而截至夜晚七点半，预测会系大致多云。听日早晚会有一两阵微雨，日头部分时间有阳光，气温系会介乎19至23度，吹和缓至清劲嘅东至东北风。听晚离岸间中嘅吹强风。展望之后嘅一两日，东风会增强。星期一晚到星期二，渐转偏北强风，气温系会逐步下降噶。天气先讲到呢度啦，拜拜。